大家好啊，今天是5月1号，2020年5月1号。我想聊一下金正恩，做一个比较短的视频。金正恩从上一次露面是4月11号到现在啊，已经是18天、19天了，啊，已经是接近于3个星期了，他没有露面。当然之后从4月17、18号开始。就有他的很多的传闻，因为4月15号他错过了他爷爷的那个诞辰那个、太阳节，到今天5月1号啊，他一直北朝鲜没有任何出面的官方新闻，但是传闻不止，而现在这个传闻就是越来越厉害了啊，因为北朝鲜实际上是一个巨大的天平的一个很重要的。小砝码，虽然它是一个小砝码，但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砝码。这天平就是东北亚的天平，其实天平的两端分别有中国、俄罗斯啊，那边有韩国、日本、美国啊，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非常重要的地方，它可以说是牵一发而动全身啊。直接无论它倒向哪边啊，它当然一直是中国的一个棋子啊，但它如果一旦去接近了韩国，一旦和美国啊。一旦和美国达成某种协议，对中国来说是一个巨大的影响，所以呢，中国主观上是非常害怕朝鲜，和美国达成协议啊，就是按照，简单说就是被美国统战过去嘛，他是很害怕这一点，因为他就会失去一个非常重要的棋子啊，所以朝鲜的作用是非常大的，但是朝鲜呢又是金正恩，目前又是金正恩一人独裁啊，金正恩的作用就是非常大现在，而金正恩从将近3个星期，生死未卜，谣言满天飞。因此，这个地区的是不是会发生一次重大的转换？是不是会发生一次巨大的变化，而且联动带动周围的发生一起变化啊？这个现在目前是处在最为关键的地方。那金正恩到底发生了什么呢？现在各方有各方的反应。我从这些各方的反应身上，我有一个自己的。一个判断，首先，这次的金正恩原来也有过就隐身不出来的啊这种状况，让大家猜测。但是那个和现在有所不同，那个时候呢，总是大家对他的猜测呢是，没有这次这么严重。这次大家的猜测有两个特点：第一，不是小道消息，而是国外的大型机构以及大型新闻机构都出来了，发布了某些。揣测或者猜测，因此不是小道消息，不是民间的，不是那些不入流的媒体啊，在这猜测，而是全是大牌媒体在猜测。第二呢，他们猜测内容都非常的严重，基本上最少都是说他处于这个极为险恶严重的状态，健康状态，很多猜测他已经死掉了。所以呢，这种对金正恩这种猜测是非常严重的猜测，而且是。大型媒体的猜测，所以朝鲜有非常多的理由，朝鲜有非常多的理由对此做出回应。他可以1个星期、2个星期不做出回应，但将近3个星期还不做出回应，任由世界舆论在谈论他的领导有可能死掉了，这个显然是不正常的啊。所以，有三种可能性：一种就是金正恩还是健康的，或者说生命无忧。无论他生不生病，他是生命无忧，这是第一种可能性。第二种可能性就是他死了。第三种可能性就是他介于两者之间，他处于非常严重的，可以说是无法自理，甚至处于昏迷这种状态。就这三种状态。如果他是处于生命无忧的状态，就算他得了一个病，他还是可以自由意志、自由发表言论的话，他是会辟谣的。他可以其他的方式出来辟谣，他可以发一些更加个人化的一些说话或者是指示，新闻一报道，明明确确在针对现在某个发生的事情做出一些指令，只要做这么一做，这个谣言就破了。他也有非常的必要性出来破这个谣言，如果他还是健康的话，因为任何一个国家的领导人，特别是在北朝鲜这样的国家，因为他这个国家。最重视，其实最重要的就是这个领导人，领导人管一切，他是独裁者。
如果在这种节骨眼上，他都任凭啊他的对手什么人都在猜测他的生死，不光是说健康问题，而是生死问题，这就是非常不正常了。这就给大家一个甚至他的反对派，甚至把这个消息如果再传回北朝鲜内部，就会导致他的极端不稳定。所以他急需要辟这个谣，但他没有办法辟这个谣，就说明他应该不是处于这样一个生死无忧的状态，应该是处于一个，就是他不是处于一个，基本健康的状态。那剩下就是两样，他死了没有，或者说他是不是还处在一个，介于生死之间的这种昏迷状态。如果他死了，那在北韩就会出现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就是谁会继承下一个？金正恩不像他接他爸的班的时候的那个状况。金正恩接金正日的班的时候呢，他这个领导人是早就确定了，所以没有任何人会跟他抢，他是确定的内定的接班人，但金正恩并没有内定任何接班人。他还没有任何明确的接班人在那，他当然有他妹在那，但他没有说向大家已经宣布了，这个就是接班人没有。所以这种情况下，他需要，如果他死了，他的潜在的继承者，或者是说这些，就会发生一个权力真空，而这个争夺这个权力真空的这个过程是极端重要的。那他的那些候选人，那有可能。有可能来候选来争夺这个大位的人就需要马上立即的抓住这个机会发生，因为对他们来说抢占这个话语权啊，去马上把这个发声筒抓住是极端重要的，谁抢占了话语权，谁就在这个争取这个权利获得这个权利的这些方向迈出了重要的一步。所以那些无论是政变也好，那些发生权力更替的那些国家，那些他们首先那些竞争者啊，那些抢权力的人，首先要占的就是电视台、广播电台啊，这些地方报纸啊，这种地方，他要向大家宣布啊，他掌握的权力。如果金正恩真的死了，而他又没有明确的接班人，所以他的候选人那些候选接班人绝对会相互行动起来，他不会停在这儿，他行动起来去发声啊，所以这件事情。就不会保密，因为会涉及到非常多人，这件事情马上就会走入风声。那在其他国家就会马上得到关于金正恩死亡或者的确切的消息，而且朝鲜也好，中国也好，美国也好，都会有大的行动。比如说中国就会立即做出行动啊，肯定会干涉朝鲜的这个候选人下一个领导人的这个选择，他会马上行动起来，这个绝对不会耽误了。那对于韩国和美国来说也一样，他们也会马上行动起来。这个，所以这件事情显然没有发生。如果发生了，这个全世界都知道。也就是说，剩下来逻辑的判断，金正恩目前处于一个介于生死之间的状态，就是他是应该是昏迷，他无法自，也许都是不省人事啊，或者是就卧床不起，就处于生命垂危的那个状态。但他没死。那他是不是那个传言的那种心脏病呢？心脏病如果是什么心脏搭桥啊，或者那都是非常急的啊，都不会。我相信这件事情发生时间已经比较久了，也就是发生了两三个星期了，或者两个多星期了。如果是心脏病这样的呢，我个人觉得哈，可能撑不了这么久，很有可能，不排除啊，不排除，但也有可能心脏病了，也不排除他有可能得了新冠肺炎。因为新冠肺炎本身，你要由一般的症状住院啊，到发展为重症，你就是上呼吸机，这个需要一点时间的啊，需要一段时间，一般人都是在两三个星期左右。所以呢，他现在的发病也，这当然只是猜测啊，就完全是猜测，因为北朝鲜他到底那个在这个新冠就是 COVID-19 这个疫情上到底是什么样，全世界都不知道。但是北韩的确传出过他把某一个在去过中国回国之后的某一个什么干部，他没有报告他得了新冠的这个干部枪毙了啊，这件事情是有的。也就是说说明呢有可能会经过中国传进来，因为世界上再封闭的连封闭的岛国都已经传上了新冠了，
北朝鲜这么长的边界还有存在着一些偷渡啊这种可能性，它中国的联系如此的紧密，两边的人员联系肯定是有的。中国的传染就算它当时封了边界也是来不及的，因为之前一月份应该就开始传了，所以那个时候还有北韩的在中国做生意的那些啊，因为他国家也开了很多公司也好，那饭馆餐馆啊这种也赚钱的机构在中国有啊，这种人员来往是绝对有的，所以有可能他会传进去啊。而且金正恩是一个需要很多人来服侍的一个人啊，他不会自己做事情的，周围都是服务人员，这些服务人员有可能会传染上，他只要周围服务人员越多，他和人接触的越多，他就越可能传染上。所以这个金正后来不是还是视察吗？到处视察，这也是一种风险啊。所以这个不排除啊，当然他具体什么病，这个只是一个随便的猜测，就无从考证啊。那从三个方面来看，从中国、韩国和美国的判断来看，中国是说没有更进一步情况，这个是一项的外交指令啊，他有还是没有啊？但他没有否认这件事情啊。他如果是金正恩是好的，他完全没有必要。他的口气可以轻松一点，他是说我们不认为这个事情啊，或者说这是朝鲜自己的事情，或者说这是一种无端的揣测或者怎么着，他们不认为这种揣测有助于什么中朝关系或者朝鲜局势，他们可以这样说，他不会说现在是说我们没有更多的情况。当然如果是死了，中国应该会有大的动作。当然现在中国的行动呢介于这两者之间啊，中国是往丹东啊边界上也开始部署部队了，也有视频显示那个装甲车啊、导弹发射器啊，这些士兵的这种都往那边在运啊，就说明他在准备着。而且这个准备什么呢？就恰恰符合最那种就是介于生死之间的竞争，属于这种还没死啊，属于这种状态，但是属于一种又是昏迷又是完全不能自理的状态，意识我相信都有可能不清楚。或者说至少不能够自由说话，不能自由表达啊，这种状态。所以这中国的反应符合这状态。还有韩国的反应，韩国反应就是说他不能说啊，韩国只是说不能说。那我也曾经在视频里面说过，如果在一件事情里面，如果从西方哈，以及像韩国这种都韩国和西方文化也基本上是类也非常接近的，他们在说一件事情，如果一件事情是好和坏的事情，他不是好的这面，只有坏的那面。但坏的这面他又不能说的话呢，他不会去说他，否认他知道这件事，他不会做一个 white line， 就是他不会当着大家面前撒一个谎。比如说他不会当着在面前说我不知道啊，他不会这样说，但他会说我没有办法评论。如果他的回答是我没办法评论，我无可奉告，我不能谈这件事情，基本上大家就知道这个结论，就是这件事情就是他不想回答的那个结果。那后面结果就是他不想回答的。那不想回答就是说金正恩处在严重的危机当中。同样也是，如果金正恩没死健康着，韩国应该有很多的消息，韩国绝对有北韩非常非常多的消息了。但是当然其中有很多消息也是从韩国放出来，但其中有些消息肯定是假消息，他故意放的某些北韩的人放的。但是韩国肯定是知道相当多的啊。在这点上呢，也恰恰符合这个，如果金正恩还好活着，那韩国不一定要，不是，如果金正恩还健康着啊，韩国不一定要跟北韩一样玩这个游戏，那就属于玩游戏啊。北韩在我向全世界玩弄这个游戏，那韩国不一定要配合他这个游戏，韩国完全可以说，我们不认为这件事情怎么，他完全可以把自己的观点表达出来，他没有必要配合金正恩。如果是死了之后呢，韩国也一定会马上做出行动，而不会现在这种好像处于一种待命的状态，所以。韩国的表现也是这样，也是金正恩处于生死之间。还有就是美国呢，直接的反应就是川普，大家就问了川普，你对金正恩的健康的什么看法？川普的回答也是跟韩国特别接近啊，川普就是说，我知道，但是我没有办法说啊，我不会告诉你，或者说我没办法说这件事情，过两天你们就知道了，这是川普说的。那我们就注意他英语和。中文非常不同的一点是，英语有时态，凡是一个在英语里面表示已经死掉的人的话，绝对是要用过去式的。这点如果是金正恩已经死了，那在川普在讲话的时候，他可能就不会直接提及金正恩他怎么着怎么着，因为他如果要说他怎么着怎么着，他如果是知道他死了，那他就绝对
就要用过去时。那我们一听就能听得出来，但是川普对金正恩的描述用的是现在时，现在进行时。他是说我，他说我知道啊 ，how he is doing， 啊，他用了，如果大家去仔细听，他没有用过去时，他在描述金正恩的时候，他说我希望他啊，我希望他好，这一句我希望他能够就是未来好。他说这句话的意思几乎就是呼之欲出了。如果是金正恩死了，他绝对要用过去时在这里边，但是就说明，但如果金正恩是健康的，他也同样没有必要配合金正恩来玩这么一个游戏。所以金正恩多半也是像我刚才说的，介于这个死亡和健康之间的状态。川普也一样的，他没有办法去撒谎说他不知道他的状况，当然他也没有办法评论这件事情。因为这件事情处于一个大家都在 wait and see 啊，等着走着瞧，等着瞧的状态，都在等这个事态的发展。因为金正恩还没有死，所以这是各方都没有办法动作，他们大家都在等。但是呢，金正恩也非常接近于死亡了，因为如果他是，也就是说金正恩绝对有非常大的生命危险。如果他没有生命危险，那就像我刚才说，他应该偏向于健康的一个状态，他早就应该做出那样的反应。所以川普他会说过几天大家就知道了，也就是说已经到了快要揭晓的时候了。那还有一个说法就是，平壤在搭什么阅兵的那种建筑，那也是在为这个做准备，应该是。因为如果一切都是正常的，平壤绝对不会在这样有可能有疫情爆发形成情况下搞什么大阅兵了类似的东西，他不会搞。如果金正恩是正常状态的话，他不会搞。只有在金正恩不正常，要不金正恩就他们在预备着金正恩快死掉的这种状态，因为死掉之后马上要进行一个葬礼，他绝对要有大高规格的葬礼。同时呢，新的这个继承者的上台，这个需要仪式，他们在做这一切都是为了这个。好，从这个简单的分析，我认为金正恩现在处于一个非常严重的生命的状态，估计意识不清，应该是不能够对任何政治上或者是事情发表看法的状态，可能都不一定能自己说话，而且处于基本上就是接近于死亡的状态了。我现在认为，因为从各方的反应以及他们的准备来看，中国已经把兵调到了边界上了，那也就在预备着。美国这边呢，他们已经就放出风来，过几天这个事情就会见分晓。OK， 好，今天就先聊到这儿，好，再见。